以后豆角和茄子买回家，你就试试像我这样做，做法简单好吃又下饭。首先把长长的豆角切成小段，茄子切成小条，7层油温下锅炸。我每天都会分享简单的家常菜，喜欢您就留个关注吧，以后想吃不会做还能找到我。把茄子和豆角炸熟炸软后捞出，空碗中加生抽、老抽、蚝油、盐、白糖、淀粉，适量清水，搅匀备用。油热爆香蒜末小米辣，倒入茄条和豆角，淋入调好的料汁，大火翻炒至入味即可出锅。这样做的豆角烧茄子真的太香太好吃了。